中午跟儿子在家简单吃一个牛肉土豆丝夹饼，这个饼弹性可好了。妈妈，我们家还想吃这个。我儿子昨天晚上有点鼻塞咳嗽，我今天就没让他去学校。万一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也不会祸害到别的小朋友。今天喝的也换个配方，换成绿豆花生米糊，绿豆可以解毒。像米糊啊、豆浆啊这种就不要炸太浓，太浓的话基本上小朋友都不爱喝。米糊，一块牛肉，留了一半晚上吃，这一半给它切成薄片，放了酱油和一点点红薯粉腌一下，可以在表面给它封点油，先把牛肉给它炒一下，变色了就给它盛出来。另外放点猪油炒土豆丝，放点盐，放点生抽、红椒丝，牛肉可以放进来了，之后放葱丝，巨好吃的牛肉炒土豆丝就做好了。这个春饼哦，它的配料表只有那个小麦粉跟纯净水，我没蒸完，吃不完的。水开了以后上锅蒸5分钟。这个饼已经好了。绿豆米糊里面我放了一点糖。吃饭了，宝。你很饿了是不是？给你包一个啊。这个饼好吃吗？